是不是又咳嗽了？能不能长点心？最近天气是跟橙子什么有关系？橙子切开，把身体掏空。大橙子切开，把它的身体掏空。鸡蛋搅糖牛奶，继续搅。碗里打一个鸡蛋，放个搅，牛奶糖继续搅，灌进去，悄悄给保鲜膜扎个孔。再倒回橙子的肚子里，偷偷的附上保鲜膜，趁它不注意的时候扎几个孔。蒸，哼，多简单。上锅蒸15分钟，这个味道就好像是橙子味的布丁。不咳嗽的时候我也想吃呢，快点去做吧。OK。